有人在里。完了，举火，拿手机啊！给他拿手机。你那个要拔掉，拔掉。我来搞一下这个。不用搞啊，不用搞啊！让他一个人操作，我们不要搞，让他一个人操作，把那个树枝拔掉，那个叶子。对，就是那个叶子，对，拿上去。对呀。别发抖，搞不搞得定？别发抖。 3斤1斤多吧，1斤多，多大？1斤半吧。 1斤半了，2斤都有了。怎么土货了呀？怎么是土货了？你漂亮，土货，漂亮。抓不抓得住？抓不抓得住？应该没1斤半有了，1斤半都有了。哎呀，抓不住呀！抓一把树叶，抓一把树叶。抓两个，抓，快点，抓！快！堵车了！我操，笑死我了！牛逼克拉斯，阿金牛逼，你不说了，你的渔户嘞？堵车了！666，兄弟们，这个不来的小棒棒糖小啤酒真的对不起了，这个比黄小。快手，拥抱每一种生活。